哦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全。今天很难得，我可以出现在光阳的场子哦，真的是非常的难得，尤其是电动车，光阳电动车哦，就是他们这个新出的 Ionex 哦，应该是这样念吧？我英文真的很烂啊，不要考我英文的念法，反正我拼音的时候，我拼字的时候拼对就好了。好，那就是后面这里啊，来大家看一下，就是 Ionex 的 S7R 的试乘会哦，然后这边有展示就是各种颜色的 S7R， 然后跟这边哦，它还有跟你讲说它是什么版本的，然后它的参数是什么样子。我刚看了一下哦，它的轮胎是前轮是117/13，然后后轮是127/12。老实说，这两个尺寸我觉得非常的漂亮，因为这样子的大小呢，是在一般店家比较容易换得到的，就你就不用特地去找什么13、14寸的轮胎。虽然说现在因为 Gogoro 的关系，电动车体系都是用一些就是怎么讲13、14啊，然后再来就是为了，因为13、14当初就是特规，然后这个特规就是因为他们车卖太好，所以它是大众，所以就必须怎么讲，就是因应那个尺寸，就大家只能配合他们出那些尺寸。那现在光阳真的很贴心，它就是做了他们自己的前轮弓，也不是说自己的，就是通用，就是这两个尺寸是比较常见的哦。我们一般速克达比较常见的尺寸，我个人觉得非常的贴心。然后呢，刚刚在试乘的时候啊，我觉得呢，就是这台车我觉得非常的舒服哦，骑起来不会像一般的电动车那么的硬朗哦。因为我自己也有一台电动车嘛，哦，洪家腾大爱玩。那我每次第一次骑到 Gogoro 体系的电动车的时候，都会有一个感想，就是硬。然后不舒服，然后椅子也坐起来没有那么的舒适。那光阳 S7R 呢，我觉得它不管是在椅垫的舒适度啊，还是前后悬吊的表现，都非常的好。那动力的部分呢，在大鲁阁最后直线的弯那边呢，我还可以骑到70几哦，以我现在92公斤的体重，还可以骑到70几，我觉得算是很不错的表现。因为最近比较少有电动车的试乘是办在这边的，所以我也没有办法跟大家讲说，就是其他的车在这边到底可以跑多快。但是我觉得，哦，以往油车的经验，在最后大直线的弯到底那边啊，大概是可以拉到125的车款，大概可以拉到80上下哦。然后就大概某一些150的车款可以拉到80几，但是你想要90进那个直线底，其实有点危险。好，那大概就是这样。就是一个简短的分享，好，那就先这样吧。Later。怎么操作？哦，这个超简单的，就是跟一般摩托车一样这样子。要发动，就这样。那熄，那熄掉呢？包括模式就是没有，我都熄掉了。是哦，没有，我是说把它关掉怎么关？侧柱踢下来就。哦，直接踢侧柱，这么物理就对了。没错。看到灰旗再回来哈。好。出发。来面罩扣一点点。好 ，OK， 来，我来。好，出发。好，出发试乘啦。我们先骑出 pit 区再说。哎呦，一出来就一滩水，好可怕啊！我上礼拜在这边试骑洪家腾的时候，才不小心倒了而已。这个避震挺有趣的，跟油车有点像啊。这操控性真的蛮像的。但是我们先来看看这个直线段，趁现在没车，看可以拉多少。大概快80啊！要不是这个场地很湿，我应该是敢拉到80再进弯的。这个压下来的感觉，还有操控性，还有它前后悬吊调整的感觉，非常非常的像油车，就是光阳的油车，就是那个软 QQ 的舒适性哦，但是也不失它的稳定性这样。重点是它还是拥有电车的那个灵活操控性在，我觉得这非常的棒。然后加上电车的那个动力，非常的充足。虽然说，我觉得他们好像有故意将动力就是起步调的稍弱一点，
它是有点像油车那样子慢慢涌出来的，而不是像 GoGo 体系的电车哦，油门一转就是全扭力这样子出来，它是慢慢的增加这样子。这个稳定性真的不错，刹车的那个制动性我觉得也不错。哇，你看稍微刹一下，其实是有点惨叫声的。这操控起来真的很棒，很油车啊，这电车很油车啊。我在这边要小心一点啊，我那一天就是在那边摔的。这车真的蛮有趣的，看大家这样一排的时候，还蛮容易追的嘛。哦，不是啦，就是可能是刚才放进来的被我追上了。好，先超过这台车，哦，我们再稍微拉拉看，可以骑多少？70几啦，哦，73、74、75、76，哦，好吧，放掉，我会怕，没办法，那个这一段刚好大家都有进来啊，都是车，互相卡到对方的线就很容易外抛啊。车真的有趣，真的蛮有趣的，好玩。我觉得它是一台蛮有改装潜力的车，就是它有预留很多大家可以自己做改装的部分。然后它的动力我不确定能不能改啦哦，反正我觉得骑起来是还不错，蛮爽的。对，那这个感觉就是让我觉得，就是他们终于有可以跟 GoGo 一较高下的本钱了。哦，这段再大家看，哦，把他们一口气统统超掉，爽！76、77、78，哦，要不是地板是湿的，我就80进去给大家看。哦，再追前面那台看看。好，我的电量掉到20%了，剩1格，但是这台车并没有进入那个什么，像 GoGo 体系的那个限电的保护模式啊，就是车速会降低，并没有，它动力还是在。哦，这样真的可以吗？哇，骑起来真的很爽哎！这真的不是我在讲，真的蛮爽的。其实它过弯的时候的那个灵活性啊，非常的好，或者是它的悬吊调整的很舒适，就不会像 GoGo 体系的电车骑起来那么的不舒服。因为 GoGo 体系的避震啊，其实有时候调整的太硬朗了一点，路感回馈的有点强。那我觉得在 S7R 的这种舒适的悬吊体系，我觉得是另外一个不一样的方向，我觉得非常的好。就如果你要日常使用的话，就应该是这个样子才对，而不是你把它做得硬邦邦。好，那今天的分享大概就先到这边了，好，我们就回 Peter 区吧。好，离开之前我们稍微看一下仪表哦，你看这是电量哦，剩20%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是主车灯哦，打的就双黄灯嘛，主车灯，然后再来是左右方向灯，然后开椅垫，然后跟那个切换选单哦，我们可以看总里程跟剩余里程这些东西。好，那今天试乘会的分享就先到这边结束了哦，因为时间有限。那我是阿全，我们就路上见吧，拜。